你的心情总在飞，什么事都想去追，想抓住一点安慰。你总是喜欢在人群中徘徊，你最害怕孤单的滋味。你的心那么脆，一碰就会碎，经不起一点风吹。你的身边总是要许多人陪，你最害怕每天的天黑。但是天总会黑，人总要离别，谁也不能永远陪谁。而孤单的滋味谁都要面对，不只是大家好耶、yeah.今天我们来到了中都湿地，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中都湿地的历史。在中都一带的河段总流入以深河龙山路侧之爱河河段南到爱河自然公园，附属水泥堤防与自然生态工坊营造出具有优雅景观的自然生态户外，成为中都湿地恢复前行样貌的开端。中都湿地即位于爱河湿地东侧，它的开辟不断延伸水岸空间，为高雄市、为地球回归克里斯的热带海岸湿地，漫步在这宁静的空间中。仿佛听到湿地公园正建有河道、玉红树林，想向人们诉说着百年来中都的精彩故事。孤单的滋味。你的心那么脆，一碰